我们讲解一下彩票2、3星复式投注技巧。先我们讲一下彩票2星复式。那么第一种方法呢，这个定位包号法定位包号法呢，举例如果各位呢开13789，我们就用这套大底13789。那么你可以二星缩水工具，然后你直接去说各位缩水13789，然后你直接缩水这里大底就出来了。你可以杀一些和值，比如说0和值9和值等等杀一些0和值或者18和值，那么缩水49注，对不对？然后再可以杀一些冷号杀一些冷号，比如说10位杀个1冷号或者直落对不对？比如说当前开80，那么我们可以是不是把直落杀掉10位8各位0等等把这0杀掉，那么就可以把号码缩水到40多注40多注。这种呢叫做定位包号如果各位开13789的话呢，可以用这套大底。那么如果各位开02458，那么我们就可以用上面这套大底缩水你怎么去说呢？很简单，我们重置一下条件，对吧？比如说各位02458，那么你这样去说缩水50注，对不对？那你也可以杀一些和值0和值18和值都可以杀掉。那甚至呢也可以杀一个直落，对吧？比如说当前80，那么我们可以把杀80那么缩水呢30多注这是第一种，叫做2星定位包号法。好，那么还有一种办法呢，叫做2星大小追号法。什么叫大小追号法呢？就是2星的话一共有100注，那么我们可以把100注呢分为4注这4注呢就是大小小大这4注。那么我给大家缩水一下比如说大缩水，那么这里呢有大中小，我们可以就大小嘛，对不对？大小小大我们这里可以去缩水25注。那么这里怎么去投注呢？如果当前比如说79，对不对？开奖79是大，那么我们就可以被投大，我们可以缩水25注，然后被投多少期呢？被投个4到5期准确率呢是非常高。那同理，如果当前呢开个大小，我们就可以用缩水软件去缩水一个大小那么也是25注去被投个4、5期准确率呢也是非常高的。那么也就是说，我们把非常难的后2，然后把它变成了4注，就大小小大4注，那么准确率呢是非常高的。好，这个是2星大小追号法。那么同理呢，我们也可以使用一些比如说偶偶机奇偶等等，把后2呢分成4注，也是从单双偶奇偶的层面呢角度来把它去杀号，比如说偶对吧？我们可以缩水我们看一下这里，对吧？偶缩水，那10位偶个位偶，对不对？这些号码比如说90呢是奇偶OK， 奇偶呢你就可以下一期呢你继续跟投奇偶，对不对？跟投奇偶我们看一下23，那么23呢是偶机奇偶，你可以去被投几期。然后如果你觉得准确率比较低呢，你可以把它变成4注4注就是变成就是选两个，一个选偶机，一个选奇偶教你方法，你可以自己去实验。好，我们再看那么彩票3星复式投注有个叫做万能期码。这个万能期码呢怎么去操作我们把号码呢分成有7个段落比如说01、23、489，对不对？我们杀掉的是5、6、7杀个3码，那么剩下的是7码，就总共10个号码，我们把5、6、7杀掉比如说03、4、5、6、7、9，我们把这个1、2、8 3码杀掉，对不对？保留03、4、5、6、7、9。那这里怎么去投注呢？好，打个比方，我们看一下3星号码如果当前3星开435，那么我们去找345哪些期码当中呢包含345。好，我们看一下03、4、5、6、7、9那包含345，对不对？然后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包含345那么那么我们就可以投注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或者说03、4、5、6、7、9，我们选一个，比如说选03、4、5、6、7、9，那么我们用缩水软件说
就是胆码00345我们可以杀掉吧，034679，我们杀128试试杀嘛，杀128128，好，我们缩水，那么这是只选300多组，343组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接下来开什么567我们可以背投嘛，可以去背投这是万能青码的使用方法。这呢可以是复式投注，所以我们投注的时候呢，一定要采用复式投注就可以了复式，这是万能青码。那么万能青码的使用方法就是要查找遗漏值。万能青码呢基本上是4期我们怎么去使用它呢？首先拿到图表我们看一下，比如说后三，对不对后三，那么我们可以看一下比如说这些的开展结果那么345023 990 479，那么我们只需要看一个10期的开展结果或者说5期的开展结果也可以。然后呢，我们去找什么呢？我们去看0有没有，1有没有1就开了1期，对不对？然后2呢01 2也有2开了2期3开了3期3对吧？3 4 5 6 7 8 9，那么我们就可以发现这个1开的少，那么1呢就是遗漏值，遗漏较多的我们可以把1号码杀掉。那么1号码杀掉呢，我们就可以选03456779，或者呢02456778，或者235678都可以它的平均遗漏值呢就是4期如果你发现某一个号码在后三胆码当中呢4期没有开了，那么我们就可以就可以追它我们看比如说这4个号码对吧？我们发现1没有开1然后189，那么我们就可以把189杀掉189杀掉的话呢，我们看一下189，那么3码把189这3个胆码杀掉，那么我们就可以缩水189杀189，好，就可以用缩水这300多注呢去投注189。那么只需要你观察最近的几期遗漏值的一个开展结果你要自己去看，那么这个遗漏值呢自己去分析大概呢3、4期没有开了，那么我们就可以把这几个号杀掉，然后用其余的胆码呢去组成万能胆码万能期码。好这是它的一个操作步骤具体呢我就不讲解，但总体呢复式就这么简单，非常简单的基本上都是查找遗漏值，如果遗漏值较大，对吧？比如说它的遗漏值4期以上，那么4期以上没有开 OK， 那么这就属于冷态，那么我们就可以去追它如果也可以呢追热也可以追热，如果几个号码频繁的出现比如说这个我们看一下后三，对不对？看一下这几期我们看一下哪些胆码呢是频繁出现0，对不对？0频繁出现0，对吧？1、2、3、4、5开了5期，那么0呢就是热号胆码我们就可以全包把包含所有0的胆码的这个3星号码给主选出来包含0的包含所有0胆码的我们重复一下条件包含0胆码的。好，那么这是271组，对不对？我们可以把这217组呢去投注比如说现在当前的开展结果呢是704这里有没有肯定是有的，704也是中的，也就是说哪一个号码频繁出现呢，我们可以去追热把包含所有0胆码的这个号码呢全部都直选出来那么你玩主选呢也可以，就直选和主选呢是一样的主选也可以生成55注，实选呢也可以生成200多注，可以把热号胆码全部选出来，然后去投注，准确率呢也是非常高的。
好，如果你想学习更多的彩票技巧呢，你可以访问网站哈希520.org、哈希520.net、哈希520.cc 等等啊，哈希520.co，那么可以在这里投注一下啊，在网站上打开哈希520.cc啊，这里呢打开来，然后这第一步对吧？你可以加我们的 QQ 群啊 ，QQ 群，还有可以加电报群啊，那你也可以呢在线注册账号啊，有70赔率的，那么免费送手机挂机软件啊。好，今天呢我们就讲解这么多。